还是劳动人民智慧多啊！1分钟不到加工好一个口，高温油里软化管道，用扩口模具扩口，不锈钢卡子锁紧固定，确实是快啊，省工还省料。真的适合低压灌溉这些要求不高的街头使用，伟大的劳动人民实践出真知。要我出方案，肯定是钢管两头焊上法兰片，胚管也焊上法兰，挂上法兰片，上好螺丝连接固定好，承压和密封性确实是好很多，但是贵呀！一个工人，一个对击焊机，一台电焊机，焊2个胚口，焊2个钢管口，材料需要4个钢片，2个胚法兰灯。还得需要8根螺丝和垫片，光材料就近100元了，算上半小时人工，确实成本高，效率慢。所以说，我服了。